我先来跟大家说一下它的，参差，就是它的寓言的它主文是一二三四，无土有主，小小天罡，垂拱而至，这个很明显说的就是台湾，那说的是国民党在大陆内战失败之后迁到台湾，然后在台湾的统治。国民党的统治者一二三四有四个人，那么先后是蒋介石、蒋经国、李登辉和马英九，就是一二三四无土有主。为什么说无土有主？因为，他们这四个总统，他具有正统性啊，他是具有正统性，他是继承的是，原来大陆中华民国的正统的法统啊，但是土地却被中共夺走了。所以说无土有主，他们是中国的合法统治者，但土地却被中共夺走了。那么他们在他们统治之下，小小的天罡就是指台湾，台湾只有36,000平方公里，只比海南岛要大一些。海南岛28,000平方公里，那么，虽然领土非常狭小，但是，他们统治这四个人统治之下的台湾，它的非常繁荣，非常文明。那么这个宋词呢，接下来这个宋词是什么呢？它的包含的意思就非常的丰富了，信息量非常大。一口东来气太娇，很多人说是，很多人解读为，毛泽东由陕西往东边来，统一了中国大陆。说一口东来气太骄，毛泽东打败国民党，占领了中国大陆以后，横行霸道，首先就是镇压反革命，枪毙了500万人，所以说他这个气太骄，很骄狂，气焰很骄狂，我认为这种解读是牵强附会。毛泽东他从陕西过来的时候，他并没有气太骄，他是而是非常狡猾的，他是建立了这个反对国民党的统一战线，而且他对这个党外人士、知识分子，他装得很低调、很谦虚，毛泽东在延安，见了多位民主人士，包括黄炎培那些，还有那些什么这个，包括傅斯年，包括那些什么罗隆基啊、张伯钧，那这些都见过，而且提出了著名的兴衰论，为什么中国的这些王朝？兴而勃，衰而忽，其兴也勃，其亡也忽。毛泽东说，这是因为没有民主。他这个话说出来以后，获得了广泛的支持，而且在中共在这个，他《新华日报》在国统区办的那份报纸《新华日报》上面，
高调的鼓吹，中国要实行民主，要反对一党专制，因此不能说他一口东来气太骄，这个象词"一口东来气太骄"实际上说的是，蒋介石和国民党，蒋介石、国民党抗日胜利之后，由西南向东、向北进行结束，结果就实行了，非常激进的这种民主主义，严惩了大批的汉奸，弄得人心惶惶，导致这个大批的这个伪军啊，还有这个给日本人干过事的各种各样的人，因为害怕被惩罚，所以改投共产党，特别是在东北，和东北和华北，那么，脚下无履，手无毛，这个跟蒋介石都非常对应得到了，脚下无履，手无毛，脑袋上没有毛，蒋介石，外号叫蒋光头，脑袋上就没有毛，脚下无履是指他的统治不稳，还有，他鞋子都没有，说明装备很差，这是说他受到这个美国和英国的联合制裁，他在内战当中缺少装备，弹药缺乏，所以说脚下无履，手无毛。这种遭受英美制裁的这种非常糟糕的状态，也就直接导致了他内战形势的逆转，他反胜为败，这种丢掉了大陆。那么，若逢木子冰霜患，就是木子就是一个姓李的人，这个也有两层意思。这个有两层意思，就是国民党政权在输掉了三大战役之后，蒋介石被迫下野，然后上来的是李宗仁代总统。李宗仁上台以后，他的主要心思，是要夺蒋介石的权。是要为桂系谋私利，实际上蒋介石还在与中共鏖战的时候，进行这个淮海战役，决战的时候，国民党这边叫渠蚌会战，中共叫淮海战役，李宗仁就打小算盘，跟白崇禧串通起来，就，故意，不救淮海，当然，这个渠蚌会战失败的主要原因不在李宗仁和白崇禧，而在于这个，蒋介石的这些战术战略错误，还有中共特务的渗透。那么，这个李宗仁他当了代总统之后，就跟共产党暗通款曲，结果就上了共产党的当。他提出的话就是他想就是像把这个湖南湖北让出来，甚至把南京也让出来，也换取这个中共让他继续统治广西、广东和云南，就是桂系的地盘，中共容许他保全这个桂系的地盘，结果中共就假装答应，假装答应，但是解放军不费一枪一弹从桂系主将白崇禧手中拿下
湖北拿下湖南之后，并没有停止进攻，而是直逼他广西。他那个如意的算盘就完全落空了，这个时候才如梦初醒。所以这个时候大势已去，他只有这个，只有逃跑。结果李宗仁就是借口他有胃病，就不管事的，逃到美国去了。李宗仁这么与中共暗通款曲，这么出卖这个国民党政权的这个利益啊，他加速了大陆中华民国的灭亡的。所以说，若逢木子，冰霜坏。但另外一层意思呢，就是指这个李登辉上台以后，你加速了这个国民党一党专制的瓦解。这个李登辉跟李宗仁一样都是国民党人，但他们上台以后都是故意的把这个国民党政权给瓦解掉了。所以说若逢木子冰霜坏。那么生我者猴，死我雕是什么意思呢？大部分人就是这么解读，就是说指的这是国民党国民党政权。那国民党政权的创始人是孙文孙文孙猴，那孙文他姓孙嘛，猴的本姓就是孙猴所以叫生我者猴那么死我者雕，这个争议很大。有些人认为是周恩来中共里面周恩来那个周字他是雕雕的左半部嘛。所以这雕是指周恩来，这种解释就这种解释是荒谬不经的是牵强附会为什么呢？因为周恩来他并不是中共的决策者，他并不是中共的一把手中共这个路线政策制定是毛泽东而且周恩来的周字它并不等于就是雕，它这边旁部首有这个周，有一个周在有一个雕的左半部，但你不能够以偏概全更多的人呢就认为这个生我者猴，死我雕，雕是指马英九，因为雕是大英又名英九，那马英九英九他就跟这个英旧那个英是很相近的所以这个雕就是指马英九，这个也是牵强附会。为什么呢？因为马英九并没有导致大陆国民党政权的灭亡，马英九也没有导致这个台湾国民党在台湾的灭亡所以说是马英九牵强附会。这个雕实际上是指美国为什么不指苏联？因为苏联的国徽它不是雕美国的国徽就是雕。那么为什么生我者猴，死我雕呢就是说这个国民党政权它的创始人是孙文，但他后来是死在美国手上。为什么这么说呢？不是明明是苏联扶持中共吗？为什么说是美国的？是这样的，就是这个大陆国民党政权完全是这个美国联合英国的这种调停还有制裁赞颂的因为如果没有美国起的反作用的话，那么苏联扶持的这个中共最多只能割据中国的北方
最大的可能性就是割据这个东北，成立中华人民共和国，定都于哈尔滨。毛泽东已经做好了这个全盘的计划了。一旦不行，就迁都于哈尔滨，就逃到哈尔滨去啊，背靠苏联与国民党呢对峙。但没想到蒋介石输得这么快啊，斯大林也没有想到蒋介石会输得这么快，因为斯大林的本意是扶持中共割据北方，在中国搞这个毛泽东与蒋介石、共产党与国民党的南北朝，斯大林给这个中共9亿美元的军火，大力支援，本身是考虑到一个因素，就是美国扶持国民党，剿共，是以这个为前提先决条件的。结果没想到，美国从这个1946年6月开始，对国民党联合英国对国民党实施严厉的军火制裁，那么一直制裁到1949年下半年，结果导致这个国民党弹药普遍缺乏了，这个弹药从47年下半年开始普遍的就缺乏了弹药。而且，士气低落，这个，首先在东北，因为这个美英的制裁吧，首先在东北崩溃，然后平津战役的时候都已经没有多少弹药了，平津战役还有这个渠蚌会战的时候没有多少弹药了，所以导致那个全局逆转，大局逆转，所以美国它是，它是实际上是第一因素，就是国民党丢失大陆的第一因素，那么国民党迁台以后，美国也是，这个国民党丢失政权的。很有利的因素啊，正是在美国的施压下，这个蒋经国被迫取消了这个戡乱政策，开放党禁报禁然后到了这个李登辉上台的时候，他就有条件拆解这个国民党的一党专制了实行这个。多党民主选举的那么在美国的支持下，这个民进党，他对国民党，进行了这个越来越有力的打击，把国民党边缘化，就是马英九上台，下台以后，国民党的党产，遭到蔡英文政府的没收和冻结和没收。导致国民党为了生存，不得不投靠中共。国民党的投共虽然能够换来这个经费，但是又因为这个习近平对香港民主运动的残暴镇压，导致这个国民党在台湾的现在的完全边缘化那么从由这个，生我者猴，死我者，生我者猴，死我雕这一句宋词可以看出，台湾国民党，他最终会亡于这个民进党之手，民进党背后就是美国国民党最后还是会亡在美国之手，那么会以什么样的方式灭亡呢？那么最有可能的方式就是，民进党现在正在继续推动的，就是法理台独，就是把台湾中华民国的那个青天白日满地红的国旗改掉，把中华民国这个国号改掉，国号国旗一改，中华民国就灭亡了
背后是美国支持，没有美国支持，他不敢动啊。那美国必然会支持啊。还有第三层意思就是"生我者猴，死我者雕"，"生我者猴，死我雕"，也就是指蒋介石啊。他不仅败于这个美国人之手，他最后还死于美国人之手啊。蒋介石1949年丢失大陆的主要原因是美国对他背后捅了一刀啊，先是调停救了中共，然后制裁活活把他坑杀啊，然后到了台湾以后，为什么说这个蒋介石死在美国人手里？因为蒋介石他得了个肺炎啊。肺炎好了之后，肺部留下的积液，身体很虚弱，肺部就很不舒服，经常是咳嗽，啊，那么中方治疗组，采取的是保守疗法，为什么要采取保守疗法？因为蒋介石当时87岁了，啊，没有这个身体条件。采取这种激进的治疗手法，但宋美龄不耐烦了，啊，宋美龄认为这个中方治疗小组很无能，因为治了这个2年多，啊，老蒋那个身体恢复得很慢，但是实际上当时蒋介石的身体也已经恢复得不错了，啊，他从这个卧床不起，从这个73年。得了这个感冒转成肺炎，之后卧床不起，生命垂危，经过治疗后，他已经，能够到外面去做短暂的散步了，刚开始只能在房里面走几十步，然后因为蒋介石是军人出身，而且很有毅力，他锻炼得很勤，然后逐渐就可以到外面去散步了，甚至可以。跟宋美龄驱车到外兜风，是吧？但宋美龄仍然不满意，想要蒋介石完全康复，结果就听信了，这个他的这个外甥女姓孔的，叫孔延龄好像，就请了一个美国的，这个外科手术名医吧，叫做哈比夫，来为他，为蒋介石要做手术，那当时中方台湾的蒋介石的台湾中方治疗小组是强烈反对，认为这个蒋介石这么大年纪做手术的话风险太大，结果但是宋美龄一意孤行，就仍然叫这个哈比夫。给他做了这个肺部穿刺的手术，啊，因为宋美龄她本人就是在美国受的教育，啊，英语非常流利，可以说除了她那张面，她那张她那身黄皮肤和这个面孔是中国人之外，她都是她都基本上都是一个黄美，就是一个香蕉黄皮白心的美国人，啊。宋美龄她只相信美国医生，对中医啊，还有这个中国医生，不是不屑一顾的，宋美龄她这么急切的要求给蒋介石做手术的，她用心是好的，想把蒋介石迅速治好，但她是，她对美国这种迷信，还有，她对这个，保健，她也是一窍不通的。啊，这种养生保健的常识，他都缺乏，他也不懂得这个，他也不知道这么大年纪做手术是个风险，他认为美国人有能力彻底解决问题，结果就做了肺部穿刺手术，结果手术之后，蒋介石立马发高烧到41度，然后就卧床不起的，由原来的还可以到户外兜风，一夜之间。变得卧床不起，最后没有多久，就在1975年4月5号清明节去世了，
所以这个蒋介石他是死在，他是败在美国人手里，然后是死在美国人手里，就是生我枣猴，死我雕啊。成全蒋介石的是孙文，就是孙猴，孙猴就是孙文。那么葬送蒋介石的是美国人，然后送蒋介石到另一个世界的，送走蒋介石的也是美国人啊。所以这个你不能不说这是天意啊。那么我们了解了这个，了解了这个推背图第四十项，我们就可以悟出啊，其实这个中国跟英美，英国和美国它国运是相互是相反的，它国运是国家的运势是相反的。美国和英国强盛，中国就衰弱啊，中国兴起，美国和英国也会衰落。那么当时二战的时候是美国和英国兴旺的时候，英国虽然衰落，但是还是瘦死的骆驼比马大，它还是处于衰而不衰的状态当中啊，是一种这个回光返照，还是比较旺的啊。因为英国它那个衰落的过程很长，它是一种安乐死。那么美国当时是蒸蒸日上，即将登顶的这个时期。那么对于这个国运与之完全相反的中国，那么肯定危害也就是最大的，尤其是美国啊。它与国运跟中国完全是相反的啊，美国处于这个地球的正面，中国就处于背面，完全是相反的。美国也不是，这个刻意的去坑害中国，但它有一种天意啊，使得这个美国和英国就成为中国的灾星啊。这个共产党它就实际上就是一个美国、英国、苏联这三方外力强加在中国历史进程上的一个产物啊。那么由此可以，预测的这个中国跟美国啊，现在这个对决很大程度上是美国、英国当年成全中共的一个报应。那么苏联它的报应已经过去了，为什么呢？因为苏联已经灭亡了啊，所以苏联它也不会现在遭受中国的报应，不会遭受中共国的报应的是美国和英国。所以美国和英国现在成了这个新冠瘟疫头号和二号大国啊，它不是偶然的啊。那么如果美国和英国，特别是美国，如果就此醒悟，反制中共，遏制中共，那么它的代价会比较小。他如果这次仍然不汲取教训，继续跟中共勾兑，绥靖中共的话，那么下一次美国会付出更大的代价。那么中美对决，由这个国运呢来看，因为中共它是一个美英苏合力强加于中国历史进程上的一种外力产物啊。那么中共它的寿命肯定是不会长的啊，它随着它对美英的反噬，它对美国的反噬啊，会迫使美国对它跟它对决啊，跟它对决。那么对决的结果肯定是这个中共灭亡啊，但是美国会付出非常大的代价，最后是导致这个国运由盛转衰，会衰落，会大幅的这个加快啊。他虽然战胜了中共，但他那个国家的衰落会加快加深啊。好的，谢谢大家，我们下期节目再会。